日前，费启鸣现身机场，他留着锅盖头，戴着眼镜和口罩，身穿黑色 polo 衫和宽松牛仔裤，胸前的笑脸装饰十分可爱。费启鸣搭机不忘充电，手中拿着书，笑眼弯弯，十分可爱。据悉，费启鸣作为最新的演员小生，凭借清新帅气的颜值，深受广大迷妹的喜欢。去年因出演个人首部电视剧，从而正式进入演艺圈。新人费启鸣实力突破自己，携新剧来袭，正式出道，演技被赞，可圈可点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